世中，他回来的时候，玄奘大师回来传给他的弟子，为什么当时会那么兴盛？就是大圣瑜伽行法的殊胜。你没进行，你就不知道。我对法相唯识啊，我也是非常讨厌，因为我最不喜欢被定义啊。因为那个英文字母五个字以上我都背不起来，我怎么去背这些啊？所以那几个词啊，只要五六个以上，我差不多都记不起来。你看我在讲的时候，那个五六个我都那一两个啊，存的也酸的酸，然后。我真的一个一个背，我还真背不起来，所以你常会听我讲经讲到一半，那后半段那也不起哈，因为我已经忘了。但是你透过实修，有义学训练呐，你自己展开来的就是法相，法相不是给你研究的，法相是你进行以后，为了要把这个内在境界跟那个感受告诉人家的时候，你要让他接受，那你就要把你那个东西一再的去讲出来。因此啊，那个法相本来啊，一位大德传一位大德的时候啊，他的法相就会一直增加，就会一直增加，而里面有很多东西是同一个，是同一个，那个啊。我的用词跟你的用词是不一样。我跟各位举个例子，根性你知道，舍是用根的根性，这是法相唯识中的专有名词嘛。可是它行法就是禅宗，禅宗说根性怎么讲，你知道吗？永嘉大师说，我有明珠一颗，哇，根性不见了。那个明珠一颗所讲的就是那个根性啊。后来那个谁啊，义玄啊，我讲无畏真人，不是谁讲的我忘了哈。那无畏真人啊，无畏真人是什么？无畏真人就是根性啊。你看同一个东西，每一个祖师有成就的人要讲那个东西，他用的词是不一样的。你说那个哪个？那个啊，那个哪个？那个叫欠揍。你要进入拿到了，那你就用你自己的讲。拿不到了，没有算。还问那个哪个哪个哪个？说这个是在哪里？这个，那个都是心灵里面的东西啊。所以唯识这个东西啊，因为他回来把它弄好了，结果他们是因为瑜伽行派非常的兴盛，那行法成就的人很多啊，那一直讲一直讲啊，就像戏啊，真的害死自己，成就多讲的多就害死了。我跟各位讲说，我之所以不想再讲就是这样，再讲下去真的会害死大家。那我一直讲啊，你都不去行嘛，都不进去嘛。那我一直讲，听得很好，听得很好，哇，师父讲得很好，明年再来，啊，过几趟，啊，最好这一步已经不要讲完，明年再讲。那再讲可以不是不行啊，问题是你要修啊，你不修不进去，讲到最后唯识就这样死了，大圣瑜伽行派的行法就消失了。所以你看，窥基以后为什么没有第三组？没有了，大家都讲完了。爱修的人呢，不会修了，转到哪里去？都变禅宗了，都变禅宗了。而禅宗实际上在修学的东西啊，现在中国禅宗跟南方禅为什么不同？南方禅为什么我们祖师他都已经感觉到这个东西了，叫祖师禅，跟他如来禅不一样。可是你会发现呢，祖师禅在整个公案的历史里头，就禅宗的历史里头，大概讲了一次还两次而已，以后就没了。我们知道祖师禅跟如来禅有所不同，不同在哪里？有没有人归纳出来？没有。
祖师禅其实就大圣瑜伽行法的禅观，如来禅是第一期部派佛教的禅观，第二期佛教就大圣以后的佛教禅观呢，是祖师禅。好了，大家都不知道了。玄奘大师其实是他从印度把祖师禅带回来的，现在没有人去研究这一块，也没有人把它接起来，知道吗？这就是我们对玄奘大师最大的误会，以为他就是白马驮经带了一堆回来啊，翻到最后垂垂老矣，就死了。他的伟大不止翻译经典，他真正的伟大是把大圣瑜伽行法带回来，然后这个行法在中国产生很大的作用跟效果，但是没有人去重视这一块，他转过来就进入了禅宗，禅宗的行法变成祖师禅，因为这个法是他带回来，五蹈四心都是他们这一派的系统啊，而他也继承这一派的，为什么没有了？对不对？各位想想看啊，虽然我常讲不用大脑，不过这个跟修行没关，你还是用大脑想一想。这个部分进来以后啊，在唐朝就已经起作用了，宋朝更辉煌，但是它辉煌有两个地方，有两个地方。第一个是禅宗的架构起来，第二个他的这个刑法当时在长安呢，在长安呢一直到开元时代他还起着作用，所以开元三大寺啊，他把大日经跟金刚顶经的思想带进来以后，跟大圣瑜伽刑法接起来，因为这个刑法本来就在印度啊，是密教的刑法，密教也是这样行，禅观是一样的，媒介不同而已。但是在中国这边呢，把原来的禅法如来禅的部分经过菩提达摩的改造，用楞伽经传递下来，到了弘忍以后啊，用金刚经，记得吗？用金刚经，然后被慧能继承，这个地方讲的是般若智慧为第一，所以中国的禅法就推举般若空性为核心，这是中国禅法的改变。这一改变再跟于大圣瑜伽行的这种从根本修开始啊结合在一起，那就变成中国所特有的禅法。它这个禅法不是只有一般人研究中国禅宗都是指研究到慧能这里，没有把大圣瑜伽行法的制度给带进去，这一带进去以后啊，才真正形成禅宗的制度，才有教学系统，不然慧能那时代禅宗根本没办法教。也因为这个样子，禅宗本身又回到了神秀的系统里才接起来，这就是中国特有的禅宗系统。那密教呢，也因为这个东西过来再跟大圣瑜伽行法结合在一起，所以从开元以后所有的经典你都会发现大圣瑜伽金刚性海曼殊室利千倍千波大交王经，你去打开所有的大藏经里头看看，所有密教的经典都是大圣瑜伽大圣瑜伽大圣瑜伽，原因就在这个地方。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大圣瑜伽行法跟开元三大寺这边的密教理论结合在一起啊。但是我们一直没有把这个功劳啊算一笔给玄奘大师，然后呢我们更把玄奘这边的慈恩宗啊抹黑，认为他是法相，而不知道他有实际修行的方法，有没有？这个就出问题了。所以我们一直以为汉传佛教没有行法，你弄错了，
汉传佛教的刑法非常严谨，历史演变里它还非常的丰富，所以真正中国佛教系统从两宋以后，宋朝以后，两宋跟元明清，中国佛教真正的系统刑法是禅宗跟密教，禅宗跟密教。念佛的这个问题啊，是到了印光大师以后才极力推动的，早期没有，没有真正推动的是近代民国以后，单提名号的是这个状况。你看慧远当时不是东林，东林寺是吧？慧远、谭鸾他们在那里，他们都是易学大将，易学很强大。魏晋南北朝的时候，他们提倡念佛没有错，他念佛是因为啊佛影的关系，佛影啊，啊佛影是另外一个佛教的大事啊，啊他因为佛影当时没有佛像，啊鸠摩罗什经过阿富汗那个地方有一个佛影，他说他弄了一个佛影寺，他因为那个佛影要保持佛影的存在，他才积极的去念佛，是这样的一种状况。好，我们把这个部分呢跟各位讲完了，大概啊我跟玄奘大师的因缘呢也做一个交代哈，还他老人家的一种冤屈哈，一千多年了。我们学佛啊，我一向主张心胸要放大，你要站在历史的格局上来看，要站在世界的格局上来看，不要把自己啊逼得太小，在一个小地方啊去转钻牛角尖的，那不是现代佛教知识青年的一个基本态度啊。我们尤其在这个时代要把佛教啊给弘扬开来啊，那你那磅礴的心胸与气度啊那是更需要的啊。今天有这个因缘啊，我在这地方也跟各位讲，正式的这种讲经的情况啊，大概我们这是最后一堂课啊。将来在世界各地啊几乎不这样讲，唯一讲的在两个地方，一个是北京广化寺啊，一个是大陆上几个大学啊，我会去讲学，一次讲一个月，那就比较有点像学术理论的部分啊，就这个样子。在台湾要讲的、啊、大概也不多了，剩下的、啊、就是大家从实修的立场上来看。那各位假如要真修的话，那我们希望你基本条件就资粮道弄好，然后呢那个四修法要学好啊、哦、那个我、哦、有因缘的话，只有回台湾我们在正受刑法，也就是一般所谓的灌顶这个部分。好，我们跟各位谈到这里了。我们这一会啊剩下这个小时就要结束了，那经文是讲不完的啊，我们这个小时啊就只跟各位讲一句啊，也就这一会的最后一句。我们看经文讲，尔时曼殊室利童子白佛言，刚才啊前面的都佛讲的，现在啊曼殊室利文殊菩萨他告诉佛说，世尊，我当示于相法转时，以种种方便令诸尽信善男子善女人等。好了，我就讲这一句，下面不讲。大家啊可能会觉得很奇怪，这一句有什么，这一句啊，这一句的问题就大了。第一个啊，相法转时，前面我们讲过啊，就是佛像兴起以后啊，佛像是做什么用的？是一种怀念，怀念佛陀，
我们要学佛啊，佛陀教我们，它是一个精神指标，在佛寺里呀，是用佛像做代表，在基督教里是用十字架做代表，那是一个精神指标。假如他说我们拜偶像啊，那他比我们偶像更糟糕，我们的偶像还可以换来换去哈，他的偶像是死也不换的，所以他比我们还执着啊，那是一个精神指标，他不能够用这个啊去批判别人，那是一种极不道德的行为。你家就可以，我家就不行，对不对？你用你的方法，我用我的方法，所以啊，我们基本上啊，不去批评他啊，因为你有你的偶像嘛，啊，你要叫偶像就偶像嘛，啊。我们现在要谈的是啊，这个随着时光的流逝啊，距离佛的时代越远呐，我们的怀念呢，就会越加强。啊，假如不加强啊，你逐渐的就不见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要跟各位谈的是啊，他这个地方讲啊，我当就曼殊师利就文殊菩萨要在向华转时，以种种方便啊，以种种方便令诸众生啊来学佛嘛。那我们现在就发生一个问题了，发生一个问题，这是人性上的问题，各位可能不知道。那我信佛我就拜佛了，所以有人说，那我要学佛，我干脆就学南传的原始佛教原汁原味的牛肉面嘛，对不对？那这大圣呢已经被稀释了哈，加了很多哈其他调味品在里面了。你看，这就一种人性哦，一种人性哦。现在的问题是，我们要认识佛，认识佛法，是要经过菩萨的种种方便来的哦。你有没有看到这一点？你有没有看到这一点？现在问题就出在这个地方了。古人那个时候啊，很知道感恩，很知道感恩，所以呢，非常崇仰啊菩萨。因为菩萨会开启他学佛的这个途径，因此在中国啊，他就发展出啊四大名山，有没有？你有留意到啊？印度怎么没有菩萨信仰啊？因为他不要嘛，佛就在那里了嘛。可是来到中国以后啊，那不靠菩萨不行啊。有没有？所以四大名山就很兴盛啊。为什么？这菩萨的教化之功啊，它很自然的就形成了。这个是天衣无缝的，没有谁去推动的，整个历史的流转过程里啊，它自然形成的，自然形成的。很奇怪，文殊普贤观音地藏，你有没有感觉到观音地藏福德门，文殊普贤智德门？哈，不知道谁安排的，我不知道啊。太上界的刑罚都在里面，有没有？这是不可思议啊。你说它是历史的巧合还是真理的必然？有没有？一两千年下来，你看看这个经典，它图示出来就地藏院圣观音，这地藏菩萨观音菩萨不是九华山普陀山吗？这除盖上这边进来，我们从八叶院里头，这个不是代表这个文殊菩萨跟普贤菩萨吗？对不对？刚好两个门进来，四个菩萨都穷尽了，一切行法无
非就在这四个菩萨里面。而我们不管从修行的本体来讲也好，或者是历史演变的流程来讲也好，这个真是太殊胜了，太不可思议了。那么现在是进入第四个时期，第四个佛教发展的时期，那么会演变成什么样子呢？哎，你现在大脑可以动一动哦。啊，那么他要走出来，在西方世界里，应该也会有新时代的格局。那要看你的思想发展了，不然没有。好，在中国的这个发展里，你想想看，在唐朝那个时代，普陀山并不流行。当时日本人呢，从这个峨眉山那边偷了一尊佛像，啊，到了长江口要走的时候啊，走不出去，那个船呢，被铁莲花拦住，结果把那个佛像放下来在岛上，叫他不肯去观音，有没有？那个时候那个岛还没有名呢，因为不肯去观音，所以后来才发展成普陀山呢，观世音菩萨在那里嘛，不肯去观音嘛，那就发展成什么潮音洞啦，什么海潮洞啊，有没有？没去过，我是没去过啦。在那个时代，这里没有名字，啊，普贤菩萨也没有名字，文殊菩萨道场比较早。汉朝啊就有了大辅灵鹫寺啊，我们的历史记载最早的寺院是洛阳白马寺嘛，对不对？那比它更早的有没有？我们能找的是五台山的大辅灵鹫寺，现在的显通寺。历史上曾经有一段叫做大华严寺，就是那个地方，那是最早的一个寺院。啊，他怎么会发展成文殊菩萨道场？后来峨眉山发展成普贤菩萨道场，这个都非常可以研究的，非常可以研究的。啊，那不管怎样，他这里告诉我们，在向法转时的时代里啊，这个菩萨弘法是绝对需要的，绝对需要菩萨弘法的。所以菩萨的悲愿就在这里看到了，对不对？做众生不情之友，处处小喻众生。那佛是不动本座，对吧？你想想看，所以这个经文本身所讲的东西啊，有些时候各位会觉得这个不是重点吧，对不对？从经文来看，这个最不是重点的，但是呢，这恰恰是啊最重要的。你想要开启智慧啊，这些解不开的时候，把它当作一般的什么连接词啊，这样带过去的话，那你就全错了。这个重点你都看不到，看不到。你再看，我每次讲到这种地方的时候啊，我都把它当作华严玄坛，玄坛，玄坛呐，历史上也没有人定义啊。法华讲五重玄义，就讲经之前呢、啊，先分五个阶段，把它玄义啊讲一遍，这个叫五重玄义。华严经要讲之前呢、啊，也是一个玄，啊、哦，就把这个玄呐、啊、讲一遍，分十个类目，啊、哦，这个、叫十玄坛，啊、哦。其实啊，玄坛的意思就是。把我要讲这一会所要讲的重要理论啊先提出来，先提出来。那我们现在呢，我没有那个时间说要跟你们谈什么，先做好准备哦，再来讲。假如要这样的话，那要讲这么一会，我最少要写一个月啊、哦、没有可能这样去写这些东西啊、哦、那你说从槟城到吉隆坡到新加坡，
那讲三场我要准备多少，对不对？所以这是不可能的。不可能的话怎么办呢？那就依文，到这个地方有这个重点，我把这个重点告诉你一下。而这种重点呢，一般人都看不到，看不到。你要看的这种种方便，那哪几种方便，你的大脑就一头栽进去了。种种方便嘛，有哪几种嘛？啊，你说无量无边种啊，最少也讲三种嘛，对不对？最重要的三种讲一讲嘛，那也会变成这种知识性的东西。那我跟各位讲，我跟你谈的这种东西啊，不是知识性的，这个叫做史观，史观呢、啊，历史的那种观察的能力。你要把那个历史事件啊重新架构起来，你要进入那个历史事件当中。所以这个经文在讲啊，它是一种生命的体验。你读这个经文，你就进入到那个世界里。所以相法转时，我为什么不跟各位讲说它是相法时期？那现在什么时期啊？它不是这样讲。正法时期、相法时期、末法时期啊，不是按照历史的时间去刻画的，是按照众生的根器来决定的。你是正法人还是相法人还是末法人，是这样的。每一个人呢、啊，你我们都在同一个屋子里，每个人根器是不同的啊。但是他告诉我们，现在我们在起信的过程里，这依于佛像，它是一个精神指标，我们做的一个精神依靠。那当你还在这个阶段的时候，那这个法是怎么样转的，文殊师利菩萨来帮你的忙，知道吗？这个就是关键处。我们读经啊，你要读到这里这一点，读到这个时候啊，那你每一句都很重要。每一件这个最不重要的嘛，你看嘛，对不对？那重要是在后面呐、啊，第二句以后啊，啊，他说：“令诸净信善男子、善女人等得闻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名号，乃至最终亦以佛名觉悟其耳。”这第一句到这里好像没什么，第二句说。若于此经受持读诵，或复为他演说开示，若自书，若教人书，恭敬尊重，以种种华香、涂香、摩香、烧香、华曼、璎珞翻盖祭月而为供养。好了，那你就开始研究了啊、哦！受持读诵演说啊，自书啊、哦，或教人书，恭敬尊重。那、啊、怎么恭敬尊重？见到佛就趴下去啊。哦，这个就表示恭敬尊重啊，抬头挺胸走过去叫做不恭敬啊、哦、所以大家走到佛像前呢、啊、都是蹑手蹑脚的走过去啊、嗯、这是向上来讲，你会研究这个，因为这个很具体。那前面那一段那句呢，你不觉得怎样？那根本就序言嘛，念过去就好了，那是最重要的一个基本定位，基本定位。你注意看看，有很多同修啊到庙里来啊，为什么人家不欢迎你知道吗？你去留意看看啊、哦、我不是说你啊、哦、说到你的话自我反省检讨就好了，那不要说我说你啊、哦、有的人到庙里来啊，他就一直躲着在旁边看，为什么？因为他生怕讲错话，很谨慎。有的人不是一进庙里来，好像庙里欠他几百万，喏，就开始到处指挥，到处乱问了、啊。啊，人家都欠他，他问什么就要答就对了。你稍微不理他啊，他就不甩你了、啊，有没有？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况？这就是他自己的位置没有弄好，没有弄好。啊，他到底到庙里来是你老大谁老大？他也不管呢、啊，对不对？好像他带个红包来里面放两块钱啊，就要打死全世界的人。那师父反正也没有天眼，看到红包师父就吓死了啊，结果里面你才装两块钱，你要吓什么？不是钱的大小，而是你的心出问题。
我们进来就要先了解环境，了解环境。你现在一进来就从这个地方要开始修啊，你修不好，那叫自以为是，想当然了，一厢情愿，你都你想的。我们进来就要先了解道场，这道场是干什么的啊？它的行法是什么？我去认识师父，认识道场，认识这里的法门，然后我比较适合做什么？慢慢融入，那需要一段时间啊。他一进来你就告诉我你要我做什么，我就做。可以告诉你做什么，那个我不会啊，我不喜欢做，那怎么办？那你一定阵亡嘛。这个就是要先了解前半段。好，前半段就前面那个看起来好像不重要，但是你不了解前半段，你主题进不去嘛，主题进不去啊。所以前面那个地方讲的事实上是很重要的，几乎这个经文呢一开始都有这种情况。像这部经啊，从这个地方开始是另外一段，它有前半段有后半段。那这个地方其实是要把前半段做总结也可以，因为这经文是一体的，它还是可以分成两段的。它一方面是总结前面，一方面是开启后面。所以你把这个一段啊跟后面的两段啊并成说啊，是前面的总结，后面呢佛告阿难跟救脱菩萨的部分，它可以另外一个部分啊。但是这里也可以引发下面的部分，因为这个地方他讲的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时期里，我们呢、要学佛的人呢、他是需要有所媒介，要有所媒介你才好修，不但要有佛像，那密法是比较好修的啊。密法当然有密法的一套啊，它的次第啊，一步一步来。那我们一般讲的显教啊，就是禅宗的修法，它是正法时期比较好修的。所以你假如说你我适合修什么，那看你是正法的人还是相法的人。假如是相法的人呢、那你就修密法。那密法有一句话讲啊，那显教修20年后啊再来修密法。那告诉你啊，你听懂这句话吗？那你就是说哇，密法很深，要有显教20年的基础再来修密法。这样讲当然也对啦，也就算了，天下太平嘛。其实不是啦，显教20年你早就该成佛去了哦。那假如哈、你已经有了那样的成就，又了生死入法界，又死不了也不愿意死哈、那再来修密法嘛哦。密法怎么样？很神通广大啊，知道吗？那他意思也就是你在显教20年早该解脱了，早该成就去了、密法根本也没必要了。你要留意的是这一点了、你搞了20年还没成就啊，那就换换口味吧、那没成就的话再换到密法去也不会成就了，你放心了、那要是已成就的话，那来可以啊，因为密法也是相应法，他的神通啊是比较维系，禅法成就就已经有神通了，不过那神通通常啊是比较粗糙，因为他的重点不在神通，他在解脱嘛，那么要像刚才讲的那，除众生业障陀罗尼的话，那个三昧要进去，那个。都是大的，不是细的，都是大的。细的话就是我入那个神通，这个佛像哦，要请他到后面去，你只要入他就会到后面去啊，你念一动他就去啊，啊那是维系的。那一般入那个维系的神通啊，不是真的解脱，跟解脱没关，它是一种定自在力，定自在力，定自在力并不一定解脱，只要禅定以上功夫的人都可以训练，但是有禅定在色界啊，没有出三界、
所以基本上来讲啊，我们不鼓励这些神通的部分，但是有成就以后啊，那学学玩玩也不错，那没成就啊，你最好不要玩，一玩进去就没完没了了，对，是这样的一种状况。所以我们是先把这个前面的部分呢、啊，来谈给各位啊了解一下。刚才是谈这个部分，我们在读经的时候，初学者会倾向于重视具体的东西。那么第三句啊，他提到以五色材作囊甚之洒扫净处，肤色高作而用安处。好、哦，而使四大天王与其眷属及于无量百千天众，皆依其所供养守护。有吗？你只要照这个修法到这里啊，四大天王都来了哈、哦，那些小鬼要吵你大概也难呐、啊，要打赢这四大天王才能干扰到你啊，对不对？你请四大天王当保全，你想想看，那小偷怎么进来？进不来嘛。若此经宝流行之处，有能受持，以彼世尊药师琉璃光如来本愿功德及文名号，当知四处无复恒时，亦复不为诸恶鬼神夺其精气，设以夺者还得如故，身心安乐。那这个地方啊，我要跟各位谈的有两个。第一个就是啊，他这里以五色材作囊甚之洒扫净处，肤色高作而用安除。你只要有这样的一个做法，那再加上刚才讲的修药师法的这种情况，那就有这么殊胜的东西。那这个纯粹都是一药师秘法，药师的秘法。那这个东西啊，在这里出现了、啊，要跟各位谈这个部分啊，这个叫做带字大条啊，带气大雕啊，然后因为这开始就要讲到坛城布置，这一切都来了啊，这一切都来了，你就开始要进入这个刑法。那我们现在没有时间跟各位谈这些，包括坛城布置，包括那些法器的制作等等，那要的功夫相当大，所以我们才跟各位讲说，这里我不详细跟各位谈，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要跟各位谈啊，这部经到这里已经谈到秘法的东西了。这部经是玄奘大师翻译的，你要弄清楚啊、哦。玄奘大师到印度，当时是偷渡出境啊，哦，因为唐太宗就已经禁止啊长安人往西走了啊，他就偷渡出去了。那跑到印度的时候啊，他在那烂陀寺，这是大家都知道，当时的那烂陀寺，玄奘大师到的时候，那烂陀寺啊的戒贤法师啊，戒贤当时啊在那烂陀寺，他也叫摩尼，他的地位是跟释迦牟尼一样高的地位啊、哦，也是牟尼啊、哦，啊、哦，不像我们现在只叫法师啊、哦，啊、哦，法师只叫 master， 啊、哦、，master 跟牟尼啊、哦，那差很远，知道吗？差很远啊，啊、哦、，master 就好像我们叫先生的意思啊，牟尼啊就是要叫博士啦，啊、哦，那他这个博士啊又兼校长，知道吗？当时在那烂陀寺里有80%以上的人都在修密法，那你要留意啊，玄奘大师到那边啊去学，所要修的法不是密法，不是密法，你要知道，用现在的话来讲，它不是热门科系，对不对？你想想看哦，它不是热门科系哦。而在那个地方，在一个很冷门的科系里头啊，它能够舌辩群雄，在曲米城啊得到第一名，那比现在诺贝尔奖更了不起啊！哦，它应该来讲是现在诺贝尔奖再加上奥林匹克10项全能，对不对？
啊，那是最崇高的地位了。所以他回国的时候啊，唐太宗没有追究他偷渡出境啊，而开城门呐、啊，外出去迎接他，对不对？现在我要跟你谈，不是他的光荣，而是你能不能体会到他在当时留学的时候那个处境是什么样子？你留意看看。要像今天各位的话，你想你会怎么处理？你会怎么处理？这是第一个部分，你去思考这个问题就好。今天你在选择的学校科系是不是都选热门的？而这个时候你到了现场，你又坚持选冷门的，那你是凭什么理念在做这种抉择？第一个哈，第二个，我们先假设，假如他当时学秘法，回来中国以后，那你想想看，中国佛教会产生什么变化？我不讲，你大概都不会想啊，我讲了，你也是白想，因为你不会想嘛。你想想看，假如他去那十几年在那边呢、啊，他是修学秘法，我相信呢、啊，他大概啊可以腾云驾雾回来了，对不对？好，那他只要修学秘法的时候，他取你城那一会啊的光彩可能不见。你留意到，因为修秘法意思就是修下去了，这从禅观下手嘛，对不对？而且那个技术面很多，这第一个。第二个，那他没有修那一法，他到那边当然讲修行啊，他不是只有义理而已哦。那他修什么法你知道吗？他修什么法？他义理有，义学有很高的成就，回来写成唯识论嘛，大般若论他翻译的嘛，不是大般若论，大般若经啊，600卷是他翻译的，他翻了那么多东西，对不对？他带回来的经典那么多，你想想看他义学上的成就这样，那他的行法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不知道有没有人专门去研究玄奘大师的行法了，但我可以告诉你啊，他的行法就是大圣瑜伽，大圣瑜伽，也就是瑜伽行派。我们一般所讲的五爪四清这一派的大圣行法过来，这一派的大圣行法过来。也因为这一派的大圣行法跟当时在那边的密法不一样，那时候的密法可以叫做达特罗密教，达特罗密教不是后来现在你们所看到的 Tantric， 这个谭吹密教跟达特罗密教是完全不一样，在两个地方，一个是那烂陀寺，一个是超行寺，恒河南边的这边是那烂陀寺。后来婆罗王朝成立的时候，要把那烂陀寺的这些师父出家人啊，迁移到啊婆罗王朝的王城那边去，这些人不去啊，他就啊在恒河的北面啊弄了一个比那烂陀寺更大的。叫超行寺，那中文翻译了哈，就叫超行寺。超行寺啊，规模比那烂陀寺大，把当时所有散落各地的所有佛教徒全部集合起来。婆罗王朝灭亡的时候啊，超行寺的法师啊，全部被回教徒杀光。印度佛教从此消灭，知道吗？所以你不要发那种拱愿啊，叫做大愿，我来开一个很大很大的寺院，
把所有的法师都集合到这里来灭西一颗金。婆罗王朝就是最典型的例子。佛教在印度会消灭，就是这个超形式。那个时候啊，因为从北边杀下来的时候啊，南边那烂陀是刨的刨，死的死，全部死光了。关键就在这里。那我现在要谈的不是这些多余的。第三个问题就是，玄奘大师在那里修学这一个部分，因为《大圣瑜伽行》的前半段是现在一般外面流行的啊、那个不管你现在什么体位法、呼吸法，有没有穿鼻孔啊、洗肠啊，那些都是准备阶段，还不是正式修行。我们进入以后，正行以后啊，它分好几个阶段。我们讲到这个入法界以后的这个阶段里啊，那个才是真正大圣瑜伽行的部分。但是因为大圣瑜伽行里头的相应，瑜伽就是相应的意思啊，这个相应以后啊，就有人会沉溺在啊乐阿兰若，或者啊内守悠闲，这个是禅修的第一个大坑，叫疏忽禅。那到后面这个地方来的时候呢，他常常，你不要看这有好多修行人是四禅八定的外道成就者，而不是佛门中初三界的成就者啊。但是这些有四禅八定的人啊，他神通广大，所以有很多人他对于佛陀所开导初三界的这一部分呢、他没有做到，要由世间结构转入法界结构这部分他没有做到，他跑到四禅八定去玩神通，那就出现这些所谓的达陀罗密教的部分。尤其你要知道他在印度，印度本来就是佛教跟婆罗门教夹杂在一起的一种宗教，所以在那里面呢、搞不成初三界的问题，而变成跟外道混在一起，穿着佛门的服装，其实修的是外道的。你注意看看，佛教里头也有这种情况。现在汉传佛教里来这样买的圣名啦、求签啦、有没有？是不是跟道教混在一起的？你在中国会跟道教混在一起，在印度也一定会跟那个部分混在一起嘛？对不对？所以你看现在有很多人往生那个殡仪馆来问你，要做剃头的还是不剃头的？那不剃头他就穿道士的服装，假发一戴，反正帽子一戴都差不多嘛，你也看不出来。要用剃头的他就袈裟一穿，来论价钱嘛，看你要穿袈裟的还是穿道装嘛。为什么他会混在一起啊？因为这个宗教到某个程度会有一个模糊空间，我们真正在谈是模糊空间的部分不谈，而谈真实的部分。所以今天你在看玄奘大师，在当时80%以上的人是修学那个部分，而那个部分他坚决不要，坚决不要。可是这经文里还是有啊，还是有啊。那么他在修这个大圣瑜伽行法的时候，就在这个时候，你看看他怎么跟他师父来学这个东西。他师父是印度人，印度人本来在教你的时候啊，就是印度文化跟佛教一起教的，对不对？就像你要来跟我学，我也是把中国文化跟佛教一起教给你，不可能拆开嘛。而他就在这个时候怎么能够那么坚持大圣瑜伽行法以及般若空性的这种东西，因为大般若经是般若空性的部分啊，他怎么坚持义学在这一个领域。我跟各位讲都误会了玄奘啊，他回来带的是慈恩宗，他慈恩宗宗主啊，法相啊，唯识啊，唯识不是讲法相吗？
那他应该是翻唯识法相的东西，为什么大般若经也翻了？而且玄奘大师翻译的经大概你都没有看过了，你有看过大概只有两部了，一部是这部药师经了，一部就是鼎鼎大名260个字的心经啊。其他你都不认识，他要翻阿弥陀经啊，天底下没有人要送他，连他的弟子窥基大师啊写通赞书啊也是用鸠摩罗什的，没有用他师父的，可见啊他翻译很失败啊。可是历史上号称他是四大译师，为什么？就是因为他在印度啊学的东西相当的广泛，相当广泛。而这个广泛呢、啊、他的智慧就到这个地方，他没有世间法的这种什么世间法，没有红尘的智慧，所以他不会把它综合起来，不会综合起来构成一个在中国新时代所要的那个佛教思想系统，他没有完成，所以他本身的著作不多，导致这个部分呢、啊、被他的一个小老弟，你知道谁吗？贤首国师，贤首做到了，贤首的著作等身，著作相当多，他把中国佛教思想啊做一个概括式的一个整理，他的一个要过了将近几十年前，不是他的亲弟子啊，叫私塾弟子啊、哦、私塾会不会写私人的私啊，私底下自己拜他为师的那个清凉国师，那个塾是塾女的塾啊，私塾啊，然后这是古字啊，啊、哦、师父已经走了啊，我拜你为师啊，你没看到当作看到了，反正你是我师父啊，这个叫私塾，就自己拜他为师，那师父根本早就到黄泉去了啊、哦、清凉国师总结了中国佛教思想的一个状况，而他的弟子，真的他的弟子归峰宗密啊，才开启了中国佛教后来发展的趋势，这个都是华严宗思想的贡献，玄奘大师没有做这一点，非常可惜。窥基大师他也是个纨绔子弟嘛，对不对？三车和尚啊、哦、他当然是很有成就没有错，可是他在历史使命上他也没有发挥作用，真正发挥作用是华严思想这个系列，他做到了。那我现在要告诉各位的是，玄奘大师这个人一生的功劳啊，他没什么过失啦，他没过失，有过失也是他没有发挥出来而已，不能算过失啊，他功劳相当大，就是把这些东西通通带回中国。我们对玄奘大师的第二个误解啊，第二个误解啊，就是他把瑜伽行派的大圣瑜伽行法带到中国以后啊，他没有交代。大概你会发现呢、啊，唯识宗也好，法相宗也好，到底修行是怎么修的？你不知道，你只知道他那法相，大概词典很多，对不对？都是他的词典嘛，法相都是词典嘛，三藏法术啊，这一类都是他的东西。我们一直把它当作哲学，你去留意看看，研究哲学的人喜欢法相唯识，对不对？研究逻辑的人也喜欢法相唯识，但是所有讲修行的人都没有谈到法相唯识。我跟各位讲啊，这就是不幸。